欢迎来到拼多多宝藏水果大开箱，先尝尝楚橙云南冰糖橙。哇，这个汁水也太足了，真像冰糖一样巨甜，皮儿还特别薄。重点在拼多多110补贴买，不用凑单算满减，官方直接补贴，一箱就比其他平台便宜了20多。最近巨火的佳沛新西兰阳光金奇异果，哇！真的想给你们来一口，太甜了。而且果香味特浓。这个平时网上都得5、60一箱，超市更贵。结果发现白补到手一箱才30多。著名的丹东99草莓。哇，果然名不虚传，个大香甜多汁儿。这个从拼多多上买一箱能省20多。之前每次买水果都贼头疼，老得线上线下各种平台比来比去的。经过了反复的折腾，最后发现还是拼多多110补贴上，相同品质的更便宜，相同价格的品质更好，性价比是非常高，而且还不用凑单算满减。很多品牌的都是官方旗舰店发货，平台也有正品保障，买的也放心，还有买贵必赔、降价补差的价格保障，大件还给送货上门，就非常省钱省心。这不今天一下从上面囤了6箱，咱们接着吃。福建平和蜜柚，哇，不愧是蜜柚啊，真像蜜一样甜。感觉每一颗柚子里都在爆汁儿。这个平时买得40多一箱，白补上才不到20。甘肃天水花牛苹果，口感绵中带脆，甜味自然，细品有淡淡的酸甜。平时买一箱差不多得60，今天在白补才花了一半。福建红心芭乐，哇！芭乐那种清香扑面而来，汁水非常丰富。这箱平时也得快60，白补30搞定。哇，真是水果自由的一天。想吃同款便宜又好吃的水果的小伙伴，趁着拼多多双11大促活动力度非常大，想要都可以去看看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